书房、厕所、厨房、客厅两面墙交接处的地方，而这转角的地方没有走道、没有门、没有窗，叫做财位。嗯，除此鉴定完之外呢，摆设一些不好东西拿掉，摆个花草树木啦、鱼缸啦、金洞啦、聚宝盆啦或财神都是加分的，所以跟布局跟摆设是环环相扣的。